长夜，长夜，长夜。快起来。长夜，为何替我挡下那一劫？我不想你受伤。为何用不了灵力？他伤得这么重，拖下去可不妙，得尽快找些水，让他能温养疗伤。伤口疼吗？疼，但你没事就好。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我从人间学来的，可以让受伤的人好受一点的特殊法术。摸一摸就能好。嗯，摸一摸就能好。但我现在还没好。会好的。真是漫长的法术。长夜，我在这儿施展不了灵力，我身上也没什么东西可以帮助你疗伤。我去四周看看，哪怕找点水源，可以让你汲取点力量也好。你在这里乖乖等我回来，不要乱动好吗？云禾，这里雾这么大，我怕你回不来，我跟你一起去吧。来，你拽好这一头，到时候等我找到水源，我就能顺着这条线回来。你知道吗？有红线相连，便可千里姻缘一线牵，携手白头共到老。只要捆在一起，我们就不会走丢了。所以说，我能不能回来，能不能活到老，就看你了。好大的水潭，别说给长夜疗伤了，连沐浴都够。云禾，嗯，我泡完水之后伤都不疼了，再抹点药就能好。这么快啊？嗯嗯，果然人长得好看，穿什么都合适。随便翻出来的一件旧衣服都这么合适。哎，不对啊，你不是刚泡过水吗？怎么身上一滴水都没有啊？为什么会有水啊？我们鲛人爱洁重仪容，离水之后衣衫和头发皆再无失意。这么讲究。你要不要泡水啊？我还可以帮你沐浴。不用了。若有朝一日谎言被揭穿，长一定会和雪三月一般对你恨之入骨，你又该如何面对他这份情谊？既然未必会有结果，又何必开始？
算了，反正离开万花谷之后都要各奔东西。他回大海，我去北方，既然前路殊途，不如早点断了他对我的依赖，说个清楚，也能断个痛快。不能再对他温柔，不能再对他心软。云禾，云禾，怎么了？你怎么没穿衣服？我本来想抹药的，结果手一滑就摔碎了。哎呀，知道是什么药，我们就乱抹。过来，坐。真是稍微不管你都不行，都怪我，之前不该把你照顾得那么好。你知道这是什么药吗？你就随便乱抹。别学我说话，我身经百战，山药是什么味儿，我自然是熟悉的。云禾，你也挺奇怪的，你嘴里说着一套，做出来的却是另外一套。我是说不会舍命相救，抹点药算什么？好了，把衣服穿上吧。现在时间不早了，不然我们先休息睡觉吧。等等，我们不能一起睡。为什么不能一起睡啊？男女授受不亲，你既然到了岸上，就得懂岸上的规矩。之前不是都一起睡过吗？你现在身上有味道啊？没有味道啊。那你在屋里睡，我出去睡。哎，外边那么冷，不然还是我出去睡，你在屋里睡吧。哎，算了，都在这睡吧，不过只此一晚。好。哎，过来啊。为什么要在下面睡啊？如果真的不喜欢和我一起睡的话，我还是出去吧。哎，别，睡，我睡，你好好躺着养伤，别动。大尾巴鱼，你这讲死理的样子，在岸上可是要吃大亏的。等明日长一的身体再好一些，再告诉他分道扬镳的消息吧。别再对我好了，我怕我会舍不得你。